我们柯总召来做提案说明，谢谢。主席、各位委员同仁，大家好。今天本席谨代表，今天本席谨代表民主进步党党团，在这里做提案说明。当然，今天我要谈的就是那个立法构成和一个立法逻辑的问题。我用八个字来代表我们民进党在这个事情上面的态度。第一个就是说，诚实面对，理性讨论。我为什么要这样讲呢？因为我们从这个立法过程中，事实上我在立法院这么久来，这个法案可以说是本届除了武汉肺炎特别条例以外，最受瞩目的一个案子。我希望在第一个这样做瞩目的案子的时候，我们能够建立一个国会理性讨论的空间，我们大家诚实来面对这个一些问题。为什么要这样讲呢？这个法案在1997年的时候，在李登辉总统的时候就提出来，也就是说到目前已经经过23年。1997年9月底的时候，9月30号李登行政提出来的时候，本党立法院立法院的时候，在沈务雄委员在10月底也提出一个对案，当时我就参与联署。像这个法案，我刚我在这里告诉大家，这法案总共经过4个总统，从李登辉总统开始，陈水扁总统、马英九乃至于现在蔡英文总统，23年经过4个总统。那立法院审议的过程中，总共6届，从第3、第4、第5、第6、第7、第8、6届。那这个都6届当中，很多人提出版本，包括以前现在已经离开立法院的黄昭顺等等，都有很多人提出版本。但是也有中间曾经提出一个叫国土富裕计划，富裕计划法。但是国土富裕计划后来被不审议，所以到第8届的时候，最后的时候是国土计划法。那这个国土计划法在第8届的时候，刚才前面发言的林淑芬委员，我承认他实在是花很多心思在这个上面。但是呢，那时候还有邱明燕委员，在委员会经过了4次委员会审查，在2015年11月底的时候出委员会。经过4次朝野协商，在2015年12月18号，那时候正在选举的时候，是立法院最后一个法案，在晚上10点钟通过，所以是马政府时代留下最后一个法案。那这当然要面对后来民党执政必须程序这些问题了。好，当时通过法案是在通过以后1年内由行政院公告施行日期，所以马政府即将结束的时候。他赶快政权移转了以后，他公告什么？5月1号，2016年5月1号，所以现在开始面对3个2年的问题。在这个时候，第一阶段2年，民党政府呈现这个问题以后，很负责任如期完成。在第二个2年的时候，就是我们现在面对的。那现在面对的时候，我们必须很诚实的面对这个问题。为什么？当然，行政在今年2月20号提出。对不起，我把它说明一下哈。行政院在今年2月20号院会通过的时候引起哗然，那为什么呢？因为在第十五条、第45条、第45条受到挑战。那第15条的时候，当然这就有关于国家重大建设可以行政核定可以变更，当然这个就很多环保人士以及对国土保育有意见的人，当然有不同意见了，那这是一个刚性和弹性之争，逻辑是值得思辨的。当然每一个人都可以讲不同的话语。那最后另外一个就是说，有关于45条时间的问题，民主进步党党团在这问题上经过很严肃的内部的讨论。我们大家记得，今年的3月13号在立法院复委的时候是通过表决的，所以3月10号开始，我们内政委员会包括我们在座的委员、赖委员等等，什么委员说。我们的王委员，我们内部经过讨论的时候，这阵转折就是说，这样的一个弹性是不是遭受外面很大的污名化？我们必须要慎重。后来改为什么？有关于文化、环保以及新能源，用这样列举的方式。但是呢，后来经过不断讨论的时候，我们发现这样弹性事实上有没有必要存在的问题。
只要这个存在这几个弹性的话，照说跟到攻击欧美是得不偿失的。国有计划法全世界包括当中国大陆都有国有计划，我们让它赶快如期上路。但是面对这个问题的时候，我们对于第十五条的修正案，民主进步党团也就不提了。中间曾经开过记者会说我们要提，那这个就代表什么？我们内部有经过行政立法的学汇报，包括帮跟徐部长、发市长以及经济部都深刻的讨论过。事实上到最后，我也跟行政院长、苏院长报告过，说我们干脆只修四十五条就好了。好，这样的四十五条，那四十五条有人期限，当然一定要修嘛。因为当初的这样的一个冲突过程中，我们要知道区域计划分区编定的时候，实际是中国11年，而国有计划2年要完成，事实上到目前面对窘境，一定要面对，一定要处理。你说能不来啊？就一个情节管区不来 ，OK？ 那不来是就说要不要好好审？那是这个月底开始，到4月底能不能好好审？审不完的，因为我们知道现实执政有他自己本位的立场。他怎么偏定他自己有地方的环境，他地方政治面的问题，也有一些他自己的思维。在这样的时候，当然中央必须好好审，而且普来这样是可以吗？我们可以照单全收吗？所以必须怎么样？说必须要严嘛。我说严，就今天大家是最有共识的部分。这最有共识的部分，当然我们的主张是第二个2年就是地方的那国土计划。1年，我想这一年的时间，现在内政部要好好去处理，好好去检讨，包括这整个机制要怎么讨论，他要好好检讨。他这样的报来可以不可以接受？这个是行政部门要负责的。当然，第二个就是全国国土分区，像国土功能分区图，那个是最敏感的，最繁杂的部分，我认为应该延2年。这一点可能和其他版本不一样。法案的讨论。审查能有讨论的空间，那么希望就是理性讨论，诚实的面对。我在这里代表民主地方党团，我也要告诉我们行政院，你刚才我看你的报告里面要尊重立法院，要尊重立法院。我想今天的讨论对于十五条的话，大家也不必再互相口水了，也不必再骂来骂去了。这个已经变成一个很单纯、超有高度共识的法案。那我今天在这里花这么多时间讲，为什么呢？因为我们希望，我们第十届立法院开始的时候，我们希望建立国会的新文化，所有争议性问题、历史留下来的问题，我们都可以透过朝野共同理性讨论空间。同时呢，我们也应该跟社会多多对话，也就是和社会过去和我们长期友好的团体、环保团体等等这些专家保持对话空间。所以在这个过程中，我也请教过。邱院委员，那过程中我也请教贺正代前部长，还有一些环保团体，所以今天我在这里还是要重申我刚才一开始讲的话，我希望我们能够诚实面对，理性讨论，然后在这个场域，大概是如此已经定案了。我相信徐国勇部长也不敢就说我走掉一定被暗抓，那我想也不可能啊，因为过去在国民党执政时候的国土计划法里面也曾经写过。那新定或扩大都市计划可以变更，但是那上一届已经被否定掉了哈。那我们不必超前部署，我们诚实的面对。对于这个法案，我们不必超前部署说要弹性，将来可能想象我们碰到什么问题。我想这个经过这么多年来，23年来，这个法案终于在这一刻，我们经过修正以后，我希望我们国土的富裕，国土保安以及粮食安全等等，环境保护上面。能够有一个新的里程碑。以上是本席代表民主进步党在这里，请各位能够支持。好，谢谢柯总召就民进党团的提案说明。接下来请内政部报告。